现在是怎样？有没有演？有没有演？哎，我们来看这个，喂，没什么。哎呀，送死刘塞恩。然后现在就送死。这游戏跟我们无关啊，跟他无关啊。先自杀，然后没差，那什么，就玩想玩就好。再放感谢。哇，他的那个 D 跟 F 又给我那个超白痴的哦，我要大闪现了。对啊，这个游戏开始之前都要调好。不是，我刚刚已经调好了哎，他现在进来又给我出这一出。白痴。哇，你好强哦！没有啦，这是赛道的。哎呦，谦虚嘞，谦虚嘞，胡罗恩，害羞，真的啦，害羞，你是不是害羞？没有。等他再把他逼到不打了。谦虚，谦虚嘞，就喜欢你这么谦虚。先等一下，因为我不小心把那个。那其实我也是走一个比较反打的啦，等机会。打掉，没有那个球不小心没有。你这个没事。没有打死。那你戳小兵。他开那个治愈了。没关系。哦，差点。没关系，慢慢打。俄罗斯本来就不是一个前期很强的。应该不会多少。如果是的话也。哦，我们就靠这吧。好。怎么了？刚好听到一些音效，但是听不懂。他们怎么往后撤啊？因为我跟你讲，你这个角色就是躲草丛，他们就吓死了。你光是站在草丛里面，他们就吓死了。你没有，你光是不在，他们就觉得很吓一跳。你本身，你在是一个威胁，你不在也是一个威胁。反正我真的很有存在感，让他们觉得很可怕就对了。对，你真的很有存在感，你就是他们的噩梦。我知道了，这就是猎人的特质。对，这样讲就对了。原来这个是猎物的感受。猫抓老鼠。开打。其实还好上过好像没有认真在送死啊。送死流其实是自己要很肥才能送死，才能走送死流在那边。等一下。让他推进来一点。
这边好，啊，要帮那个，谢谢。我被照到了，我被照到了，你去看一下那个，我去参加龙我被。照到了，我被照到了。好的。这，哇！走，看这射哪里？哎而且他闪现呢，哎，他脚闪现了，哎，啊他脚闪现了，对对对，因为我弯到了。好，下一个，再一个，哎呀，等，喂，没有，我要多少冲了？哇！sorry 的，是微，你可以把它杀掉。我想说，看，可是你不要，前期不要让头，前期能够拿到。啊，那个 DF，前期就是尽快能拿头那个啦，比较重要，不要让头。这波兵我就不清了，我就先回了。哎，都可以啊。刚我想，我真的想投了，靠背，我这个就被这个力量给搞人哦。哇！你这个角色哦，我说那个 Logan 啊，我说你这个角色你前期就是先肥起来，我们后期也比较舒服一点。你不肥的话，你后期就没用了。对你也是要那个，能拿头啦。啊，你中前期要游走啊，中前期要游走会比较那个，会很有威慑力。然后没事，你就可以走一下，他不是觉得很棒。哎，下路杀完你就可以去了，去中路还是哪里？我有大了，你上6我们就等一下，上6我们就开打。哎，哇，你怎么那么快上6了？还是我应该哎，哦，没6，哇啊，擦一下啊，这我可以sorry， 要打吗？喂，干嘛可是？我没6哦。要打吗？可是我没6。好，我们就可以打。他咬我的脚，我挺小。嗯，他说的，他保。等一下，我刚好用太多时间了，现在发育太慢了。等一下，我被看到了。好，这个应该可以开。看刚刚那么多我都没有也可以插，我大而且他怎么可以一直闪现呢？他是闪现吗？哦，海克斯啦，没关系，损失不大。拿掉。啊，空打。这个好长哦。对啊，这样子听完，哎呀，加那个。然后可以打吗？你觉得？可以，我有大。我先把线清一清了。可以哦，我要打了。哎，可以。嗨，我先撤了，交给你。嗯。
快点快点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你多一刀。你挨，不要让，我刚才讲，我怕我 Q，我不想 Q 问又投了，不行了，中路太烈了。知道。中路太烈了，中路烈到这个打野跟那个中路修女都可以一直插进来，我没有办法打。你要讲先 Logan 啊，Logan 上个头了。没有啊，这样压力好大。不要去帮了哦。就是很粗鲁啊。哎，你怎么在家？在等车吗？没有，等一下，看一下。好，我打可以打哦。好，来，对，他还没到，我没有到哦。好，跟你说我没有到。我有大。啊，你来我们就打。对。等一下，阿 Logan 呢？我在家，我说我在花莲的家，啊，游戏在路上。我怕他们在这里啊，他们一个点。我不知道这有没有演呢？哦，他们在这边。我帮手。没有。这边吗？哦，那走，走。好像有点迟哎。后面，拉一个。对，好，不要了，这样就好了，然后被点死。我被揍。可以。拉一个。啊，太。哦，好笑。带一下。我也射一下。小心。啊！我先别。我有大了。我大了。对，刚刚的，对，我们一下去得就已经死了。他们连招我已经死了。啊。那你去哪里？你要打吗？没有在这里。哎呦，加速！我没有大，赶快！在这。哎，被发现了！完了！被发现了！哇，你在干嘛？你是这一样子的吗？我刚在跟中路一起打中路啊。你刚没看到我不在吗？我知道你不在，可是我好奇为什么你会不在？你怎么会在那里？没有，他那时候本来就跑过去了。我们没有想到那个谁傻炮出现，没有想到这一局是热友。没有，我知道他会出现，只是我刚拼的时候，何俊就会回来，就我没想到他也在那边晃。开始，他也在那个位置啊。是，开始回到那种熟悉的那种感觉咯。气氛太好。这边有人。来，走，再搂，再勾，可以，他必须死！你给我死！你操你妈！你给我死！那个潘明还有德，可以，继续追！我会哦，太好了！继续追！你给我死！你一定死！你必死！我操你妈！我怎么死？你怎么死了？没有被那个球女，被球女，我被球女哦。好吃，我吃。你在阿公的那个，阿公那里。W，哎 W 没有 W 了，没有 W 了。
跟老师我看看，我被哎，不想玩了呢。啊，不是啦，你现在你觉得搞不要没事啦，是啦，哇，猴哥，他戴恩直接说猴哥，闭嘴闭嘴闭嘴！妈的，从一开始现在就不听。不是，阿敏的暴怒那个要开始熟悉的感觉来了，熟悉的感觉。没办法，那个一开始我就已经被那个闪现跟重击搞了，我就已经很美送了。嗯，哎，好，我来，你在那个看哪看情况，来不，这样不行。而且我血量不，除非你可以1打3。这，他来回开大。我看，哇！我帮你拉一个人。哦，他晕超久了，我闪现闪不出去，哇，我觉得可以投哎。没有，我们再打个10分钟，我们看一下。3把3这边，他的收入应该不用。好痛哦！对，妈的，总没有人要靠过来。看，应该在。不行了，我从一开始我觉得我最近被那个闪现跟重击搞得心态有点崩了。哎，白水，我等下再